四，镇北大将军叶昭，天下兵马大将军之兵符。叶昭是乃英勇忠良之将，乃国之大幸。强占我大宋疆土者，杀无赦。赵王次子赵玉瑾娶天下兵马大将军宣武侯叶昭为正妃，钦此。我儿已经七天没有回家了，你身为正房妻子，怎能每天舞枪弄棒，对我儿去向不闻不问？可以啊，我与郡王和离。这个不忠不孝的女人，老子早就不想跟她过了。今天我就要跟这个疯婆娘恩断义绝。臭婆娘，我告诉你，如果你不回来，我就彻底把你忘掉。